在我开始之前哈，我也想向大家提一个问题。我想在座的各位迄今为止或多或少应该都接触过艺术这件事儿，对吧？那么大家熟知的艺术形式都有哪些呢？比如说电影应该是比较广泛的，其他还有吗？话剧、绘画、展览，还有吗？音乐、美术。哎呀，我觉得你们太棒了，我今天可以结束我的演讲了。那么现在呢，我给大家看这样的一个艺术作品。首先啊，它肯定不是一幅画，那是不是觉得它跟我们常态的这种艺术形式有点不太一样呢？一位艺术家，他来到一个社区，然后他发现住在这儿的多数都是老年人，然后呢，他经过3到4个月的时间去调研、去采访各式各样的老人，去了解他们的人生故事和采购经验。同样是西红柿，一样的价格，为什么他们买这一堆儿，不买这一堆儿？为什么每一个老人都有一顶帽子和一个水杯？为什么每个人家里都会有个菜罩？为什么多数北京的老人喜欢吃萨琪玛，兜里还得揣点糖？然后呢，他又在一个社区的文化中心里面开了一间小卖店，那个就叫做老好使 shop。 卖什么呢？就是这些调研来的叔叔阿姨们的经验去选品，然后向公众进行销售。同时呢，他又完成了他艺术创作的另外一个部分，也就是这样的一本杂志《老好使 Zine》。哎呀，大家是不是觉得说这艺术作品也忒复杂了，是吧？然后甚至有人会心生疑虑，说那他用什么作为实际的艺术产出去销售呢？那像这样的艺术形式，我们究竟该怎么样去定义它呢？你可以说啊，它是一种参与式的艺术，你也可以说它是一种事件型的公共艺术，甚至你可以说它是专门为社区而生的艺术。但是我们更愿意称它为艺术共创。什么叫做艺术共创？以我们自己的理解哈，非常的简单，就是以艺术作为主要驱动力，然后我们回归到普通人的视角，自下而上地发现一些社会的议题，再通过公众参与的方式一起来去寻找解决方案。我畅想一下哈，如果我们提到社会推动、社会创新这些关键词的话，大家会想到什么？科技、经济、教育、政治、军事，是吧？甚至有人可能会想到设计，但我想肯定很少有人会想到艺术。那艺术在这个领域里它有价值吗？如果有的话，它重要吗？我想可能我们北京ONE的经历能在这个层面上带给大家一些可能性。2013年，我和我的两个同样在巴黎读书的朋友做了第一届北京ONE艺术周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回国一年之后啊，大家同时发现了一个问题，就是国内实在是太没意思了。整个城市的发展，大家都在关心硬件，交通怎么样，规划怎么样，建筑怎么样，甚至在我们公共艺术的领域也都集中在了雕塑和城市景观的表达。可是人呢，像我们这样生活在城市里最普普通通的人，我们的情感关怀和文化认同谁来去关注一下呢？所以基本上是基于一种对自我需求的满足，我们决定做这样的一个艺术周，定位就是关注人的公共艺术。2014年第二届的时候，我们为了让更多的人能够无门槛地参与进来，决定走到真正的生活场域中去。也就是说，大家不用改变自己日常的生活路径，但你转角就可以遇到我们。那年我们在方家胡同、国子监、五道营、
用了两个星期的时间做了66个项目。我们呢，在别人吃饭的时候在旁边跳了现代舞，然后用了商户的橱窗做了皮影戏剧的演出，在路灯下读了诗，然后我们还给街坊邻居看过手相。所以像这种比较接地气儿的艺术表达，我们得到了什么样的回馈呢？艺术周快结束的时候哈，我挂着牌子在现场去巡场，一位住在附近的大爷过来找我说，姑娘，经过这两周你们这折腾，我觉得艺术这件事儿没那么玄乎，那边有批砖摆得特别漂亮，那是不是你们新的艺术品？哎呀，我真的我感慨啊，但是我又必须告诉他真相。我说，大爷，真不是，那真是人家在装修，就这批砖。然后2015年我们就停止了，首先是因为我们没钱了，其次呢是因为我们觉得这事儿啊，它虽然能够满足自我，但同时也深深地刺痛了自我。因为在整个过程里面，我们是切实地看到了最普通的人对这种艺术形式的需求。但是各位啊，泱泱大国，我们三个人的力量有多小？所以在这之后，我们经历了非常长的一段时间的思考，这事儿还要不要干？如果要，也许我们真的要开始思考，跳出自我，开始要为他人、为普通人去做点什么。运气特别好，2016年的时候，我们受到在地政府的邀请，在一个700平米的四合院里开始做了艺术社区的一个实验。那也就意味着我们其实是从了公共艺术这样子的一个非常小的领域，到了一个特别大的公共文化的领域里去。开始特别难啊，我们组建了一个8个人的团队，每一个小伙伴都非常的优秀，但是我们真的经历过很长一段时期门庭冷落的日子。在面对70%在地都是老龄人口的社区的时候，我们真的很难跟大爷大妈们去讲什么叫做 community based art。 但是他们很真实，他们喜欢就是喜欢，他们不买账就是不买账。所以我们也是用了很多的野招，比方说啊，我每天放出一个小伙伴就什么都不干，就跟我们的居民聊天。然后我们还有一个特别奇特的 KPI， 就是一个月之内你必须在社区给我交到3个朋友，不然我扣你工资。然后我还从我妈身上得到了灵感，因为我妈每天给我推送海量的养生推文啊，那我就每天为政府的文化工作者们推送海量的有趣的文化信息。就这样，经过了大概8个月的时间，我们去学习、去探索、去融合。突然有一天，在我们院子的大树叶子正绿的时候，这个空间一下子就热闹起来了。从2016年的9月到现在2年半的时间，我们粗略的统计了一下哈，一共做了超过2200场活动，接待了超过8万人次，我们自己自主的内容超过300个。特别让人兴奋的是，年轻人可以通过我们回归到了社区，而且在地居民的参与度在逐年提升。重点是，幸运的是，他们的满意度都超过了85%。所以2018年我们希望能够为年轻人和老年人搭建一个沟通的桥梁。于是携手社区居委会，我们一起做了一个公共艺术项目，叫当我像你一样。我们先从社区里面招募了15位老人家，然后呢又在公号上招募了15个年轻人。他们第一次见面的时候，我们叫做命运大配对。
也就是叔叔配年轻的小伙子，阿姨配年轻的小姑娘。随后呢，我们给每一位年轻人提供了200块钱的约会经费，要求他们在未来的2周至少带着他们的老伴儿出去约会一次，体验一下他们的消费方式。有喝下午茶的，有去看展览的，还有不怕死的带叔叔去健身的啊。然后我们又要求老人家呢去找出一套年轻时候穿的衣服，同时又跟年轻人沟通说，如果你老了，你希望变成什么样的老人，那你把那套行头带过来。于是让双方互换了这个造型，互换了身份，拍下了这样的一组照片。这个项目在社会上引发了一定的关注，也是从这儿开始，我们好像又开了窍，觉得艺术这事儿是不是真的可以为社会做些什么，所以才有了最开始我说的这个老好使的艺术项目。像这样的项目呢，我们今年同时推进的有5个。这些年我们其实做了很多常理上看起来不太可能完成的事儿。我们一个小公司，我去关怀了人群，去探索了公共文化，去承担了非强制的社会责任，而且到现在我们还活着。所以我特别相信说，如果艺术共创这件事情能够持续下去的话，它应该会成为下一个看似不可能的可能。前几天啊，特别逗，有个朋友到院子来看我跟我的合伙人，聊着聊着天，他突然就说，哎，人生实在是太没意思，似曾相识吧。但是我跟我的合伙人突然间就一起抬起头来看着他，异口同声地说，人生多有意思。我跟你们说，他刚刚还在跟我抱怨说给甲方做 PPT 这件事情实在是太残忍了。而且我其实还在给自己打鸡血，说哎呀，为了2个月之后的团队工资，我们努力一把吧。但你看，就在苟且的现实面前，我们真的真心的觉得我们现在的人生非常的有意思。多数的艺术从业者呢，是希望能够爬到一定的高度，达到一个巅峰的。但是我们更希望的是能够走向平凡和更平凡中，甚至能够深种进这一片土地，然后开出美丽的花来。谢谢各位。